台铭进前有告一个女记者恐吓取材，这个女记者被判刑1年10个月。这个记者叫做庄嘉怡，昨日的面册来公开着20年前郭台铭骂蔡总统的录音档。庄嘉怡要求这郭台铭要向蔡英文以及天下女性来道歉。郭台铭竞选办公室是来回应讲，会当理解庄嘉怡因为被判刑，对郭台铭产生着怨恨，但是无应该用今年的旧案来做政治的攻击。郭台铭早起一透早听到这个问题随便面哦，以请大家莫拘束你的小代志。我想苏联想的林信这一批人，还有那个蔡英文。唔是无要互你听，是因为这个月实在真歹入耳。前记者庄嘉怡昨日伫咧面册顶悬，将20年前伫蔡总统担任陆委会主委期间，过当的用歹听话甲骂代志也出来。反正国内有些人对我在大陆从很不理，毕竟我们申请高科技人才在台湾国防部就是被打回一票。短短30秒，过当的讲甲激动的所在，火气正旺，搭着修路一条红线。这透早来到南港福德宫参拜的过当的，访问着敏感的议题，这个心情就无解好咯。政治是要为老百姓服务，政治是为了全国2300万服务。大家拘泥于这些小事情，然后在那边纠缠不清，然后弄很多东西。台湾的政治有需要这样呢？被法院判刑1年10个月坐牢，它其实就是一个陈年旧案那因此对郭台铭心生怨恨，我们也是认为可以理解啦。过办指控庄嘉怡，因为伊捌互郭台铭控告以采访写册名义，甲讨3200万。事后庄嘉怡和因男朋友去互依照恐吓处在未遂罪行判刑，心内有扣分。总统府嘛针对这件代志做出回应，对现代犹原有这种无性别意识的言论存在是真着惊。讲台湾是一个进步的国家，其他的公众人物强化个人性别意识。其实唔拿性别的争议，访问着和侯友宜秘密的会谈，郭台铭的表情是真歹看。你有请他进家里吗？我想这些事情不在这边回答，好吧？我们这个回答就是说，比较宏观的。听到问题，越头就想要走，想要把焦点又当去国政的议题，却因为过来年前专访内容来食见。Hello， 我是冯薇芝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